圣邦十三头劲爆升级款全自动 MB132614 变形金刚，该机器服务于各种石材、岩板、瓷砖行业，满足客户工厂 95% 以上的加工需求，例如花线边的楼梯踏步带防滑槽、大斜边、反面修安全角的平边双道角、1/2 1元地角线、开边槽见光，操作面板简洁清晰，一对一电动调节，加工一定时间的时候，涡轮没有压力导致光度不佳，可依据数显电流表显示的电流补偿压力。机器采用三立柱结构来增强机器的稳定性，从而保证精度。机器摇摆架可面板电动调节，并以数字表来显示度数0-45度自由调节。摆架升降采用导柱结构的升降组成，升降丝感藏于内套之中，杜绝潮湿导致的丝感生锈。区别以往用导柱结构的总成加工线型，不会震动导致漏抛和不受力。常规机器夹板宽度可通过3毫米到8厘米的整体板，下挂 L 型的最大可加工10厘米宽的各种石材。板材误差3毫米以内可一次加工，加工速度0-3米每秒，可根据石材材质和硬度自由变频调节，维护采用自动加油泵，日常保养无忧。